手机以扫描图片的方式，呈现给大家不同于以往的作品欣赏体验。接下来呢，我们邀请财团法人印刷工业技术研究中心图文智通小组的林坤贤经理，为我们带来 AR 加持包装价值的演讲，进行详细的解说。工业局财副组长，各工会的理事长以及来宾，以及业界还有参赛的贵宾，大家好。那很荣幸可以借着这一次包装达人颁奖的这个机会呢，然后来介绍 AR 扩增实境在包装以及印刷品方面的价值应用，让现场各位来宾可以进一步的了解到什么叫做就是扩增实境的部分。什么叫做扩增实境？可能有一些贵宾呢已经之前有听过，可是可能还不是很清楚它的内容。那我们引用就是网络上的一段话来说明这一件事情，就是说扩增实境其实它的重点是在于实境，所以它的目的并不是要取代现实空间，而是在现实空间之上呢，利用虚拟的数位资讯呢，来增加一个物件或者提供更多的资讯。也就是说，大家现在可以想象说，在我们现实空间或者日常生活上，我们有一些影像，有一些物体，借由影像辨识的技术，在这些物体或者是物件的旁边呢，在正确的位置呈现出正确的资讯。这就是扩增实境呢目前的应用的部分。那大家也有听说过 VR 的部分，也就是虚拟实境的部分。那有的人可能还是不是很清楚，说到底所谓 VR 跟 AR 到底它的差别是在哪里？那这边呢，其实有一个很简单的，就是厘清的一个方法，就是说 VR 虚拟实境的部分，其实是让人完全沉浸在就是虚拟的环境当中的一个技术。也就是说，人借由目前我们图面上所看到这种就是穿戴式的装置的方式，让人完全进入到另外一个数位的世界。那这个世界本身是跟我们现实的空间，也就是说现实世界是完全隔离的。那 AR 的部分呢，则不是强调隔离的部分，只要是跟现实世界有结合，都可以称为是 AR。所以它两者之间的界限，就是一个是完全沉浸在虚拟的数位世界，一个就是跟现实之间做结合的部分，这是最清楚的区隔。那可以帮助就是现场各位来宾可以在针对 VR 跟 AR 这两者之间有一个更清楚的区隔。那另外一个大家常接触到就是 QR code， 那到底现在 AR 跟 QR code 又有什么不一样？其实在外观上来讲就有很明显的不同，就是 AR 本身是透过一个图像去做触发，那 QR code 本身是透过一个二维条码。视觉上呢，在 AR 来讲，它是属于比较美观的。那 QR code 原则上是只有机器可以解读。那这是属于外观的部分。那另外一个就是说，在内在的部分 ，QR code 其实在它产生的时候，它内部就已经隐含了我们当初赋予它的一些资讯，或者是文字，或者是数字在 QR code 里面。可是 AR 的部分呢，它的内容都是在云上面，所以它的内容是可以随时更新的。只要云上面的资讯或者是资源更新，我们借由原本的触发影像，就可以随时阅读到这个新的内容。那应用程度方面呢，当然 AR 它应用程度会更广，也就是说它可以完全融入日常生活的部分，可以针对日常生活我们接触到的所有的物体或者影像进行辨识，然后带出我们所需要的资讯。那互动性方面呢，因为 AR 它有专属的平台，跟 QR code 是完全不一样，所以它的互动性也是比一般的 QR code 还要来得好。那另外就是发展性的方面，其实 QR code 目前在市场上应用是成熟的，那 AR 部分其实目前还在高速发展中。但是这一张投影片其实并不是要让大家误解说 AR 是用来取代 QR code， 其实 QR code 是有完全不可被取代的领域，也就是说 AR 跟 QR code 其实是两个不同的领域，然后各自有各自应用的领域，所以它并不是用来取代 QR code 的部分。那这部分只是帮助大家可以更清楚的分辨两者。那藉由这个图呢，就是一个就是研究机构的图呢，我们可以了解到未来就是
AR 加 VR 的市场在2020年的时候，它的产业的规模可以到达就是1500亿美金这么大。那下半部深蓝色的部分是 AR 的部分，然后上半部浅蓝色的部分是 VR 的部分。那大家可以看到，其实 AR 的市场的规模几乎是 VR 大概有4倍这么多。那为什么它可以市场可以高出 VR 这么多？因为就是 VR 就是刚刚提到，其实它是一个必须透过一些特殊的设备。那这些设备目前在市场上来讲，价格还是偏高，还是不普及。但是 AR 可以透过目前我们所谓的行动装置的部分，就可以让消费者很容易来应用，而且可以跟生活上有更多的结合。所以预期上来讲 ，AR 市场会比 VR 大很多。但是它两者之间也是不冲突的，就是各有各的应用领域，跟各有各的路。那我们可以预见说，将来市场规模这么大，它所带来的结果就是说，这样的技术一定会就是大大的影响到我们的日常生活。那以目前的消费市场来看，就是其实第一个游戏产业其实就是最早进入 VR 跟 AR， 这就不用再提，因为大家应该都或多或少都有听过这方面相关的资讯。那另外就是观光旅游产业跟印刷笔相关的产业，就是我们最常接触到的。那举凡说像街景，或者是建筑物，或者是所谓的地图，或者是书本、书籍、DM， 甚至是各种的墙面广告等等，都可以透过 VR 部分的扫描，然后带出相关的应用资讯。那这个部分就是我这边有做一个比喻，就是希望可以帮助现场来宾更容易了解。就是我们可以把它想象成，就是搜寻引擎刚上市的时候，那这部分 AR 这部分就有点类似像 Google 搜寻引擎，它可以在我们拍摄的瞬间的当下，把所有的大量资讯全部都搜寻出来，那提供给消费者来做使用。那这一部分，像 Google 或是说雅虎的搜寻引擎，其实里面还蕴藏一个商机，就是广告。就是说，在提供这些资讯的同时，我们也在里面放置商机。所以这部分可以说，在未来来讲是商机无限的部分。那我们一年中心就是也是搭上这一次的风潮，就是说我们也推出了自己就是 AR 的技术平台。那或许刚刚就是各位贵宾就是来到现场的时候，在我们摊位上都有拿到一张小卡片，就是说这个小卡片呢，如果各位贵宾等一下有空档的时候，也可以支持我们，就是说下载就是我们一年中心本身所发行的 AR 的 APP。那这些下载 AR APP。我们产品名称叫做意义无限。那这个 APP 可以就是在这张小卡上面背面有4个触发影像可以来做体验，以及现场就是包装的作品的桌卡上面的照片，以及接下来会发放就是会后会发放的一本就是包装达人的手册，上面的照片都可以来做 AR 的体验。那首先呢，我们透过一个触发影像，比方说我们这边以其中包装的一个影像为例，我们手机下载这个 APP 之后，朝着这个触发影像扫描之后，目前我们的应用呢有2部分，一个部分就是说360度的环景，也就是说我们借由360度环景照片的拍摄，让消费者或使用者呢可以很清楚的了解这个包装各个角度的一个的欣赏。那另外一个就是说，对于产品本身的设计的理念以及更深入的介绍，我们还会另外有一段就是商品的介绍影片。所以每一个作品都会有这2个的应用。那另外再介绍一下我们360度环景影片拍摄的一个装置，这就是我们制作团队制作的时候的一部分，就是我们一年中心其实有一个环景拍摄的旋转台，那再搭配上相机以及软体的部分。那在产品在旋转台上旋转某个角度的时候，相机就会自动拍摄，然后把这2者的影片结合到软体，由软体制作出这样旋转的一个
效果的一个动画出来。那这部分呢，就是到底 AR 部分可以帮包装部分加值，那加值的部分是什么？那我们举一个例子，就是说，假设说今天一眼中心自己生产的咖啡来讲，那在咖啡的包装上呢，我想当然就是说消费者在购买前，我们分购买前、购买后来探讨的话，就是购买前我们可能会想要了解这个商品它本身的一些介绍、广告或是品牌，那可能也是想要了解它产品原物料等等的说明，跟它的生产履历等等，因为现在还蛮讲求食安这一块。那这些都是在以往，就是说产品如果没有借由这种数位内容的加值的话，它是在原本的展架或者说有限的空间里面不容易表达出来的部分。那现在可以借由这样数位的科技，把这些资讯带出来。那另外一个就是说，在购买后的话，我们还可以借由这样子的资讯的提供，给消费者，就是说，产品的使用相关资讯，或者是说它这个产品本身是不是还有一些配件，或者是说更详细的使用说明，甚至是说如果业者本身有电子商务平台的，还可以进一步引导，就是消费者回购或者是购买其他相关的周边商品，这都是它包装就是跟 AR 组合之下，可以带来更多无限的商机。那这部分的特色就是说，其实我们不用消费者他再去网络上再搜寻一次，他不用打字，我直接拍了，我就直接把资讯带出来，那也不需要特殊的设备，不需要就是说墙面上的一些广告或灯箱，我直接用手机就当成是一个人机互动的界面，那而且可以即时做到体验，就是不需要再等待。所以借由刚刚这样子的一个结合，我们就可以提升销售部分，而且可以做到就是以往就是在包装或是印刷品上比较难跟客户做到的互动的部分。借由 APP 我们其实可以提供相当多互动，就是可以让他连到官网，连到 FB， 他可以留言，他也可以参加抽奖，他也可以玩一些小游戏，甚至还可以做问卷调查。那借由这样的互动，我们就可以进一步来提升品牌形象。那因为它也新奇，所以可以创造一些话题。那最终我们还是希望可以在包装的价值上面有加成的效果。那最后不免俗的就是说，还是要自我就是推荐一下，就是一年中心服务资通组这边团队的服务跟特色。那在 AR 的专业服务团队上，我们有设计的团队，就是一部分可以做视觉美化跟创意设计，在 AR 的数位内容呈现上。那另外一个就是活动的企划，活动可以结合 AR 的规划。比方说现在很多展场或者是活动在办的时候，它也都会在展场里面希望可以融入 AR 的部分，还有 AR 内容本身脚本的编制。因为 AR 要生动要有趣，其实靠的还是它的内容，所以内容的脚本编制是很重要。那还有 IT 的部分，那 IT 就包含我们刚刚讲到，就是平台跟 APP 的维运、内容上稿，还有一些趣味的游戏的程式的制作方面。那我们一眼中心的特色呢，是以辅导产业为主，就是其实还是不会跟就是以盈利为主这样的角度去做。那另外就是弹性的使用方式，我们提供有更弹性的就是使用期间，就是少则几天，多到就是以年为单位，我们都可以提供业界这样的服务。那一眼中心其实也有很多活动，我们都可以借由这样的活动来帮业者就是在 AR 上面的应用提高更多的曝光率。那最后还是希望就是现场各位贵宾可以有一眼中心以及就是科技制作团队，就是多多鼓励、多多支持、多多下载我们的 APP， 帮我们做推广。谢谢大家，谢谢。谢谢陈科协经理为我们带来精彩的演